你倒睡精神了，打了一晚上呼噜，吵死个人了，像不像个女人？一大早就开始发疯，小姐，小姐，我进来啊。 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醒醒，怎么睡这儿了呀？啊！哎，你这怎么回事？哦，摔了一跤，摔了一跤。哎，等会儿，哎，脚怎么了？怎么肿这么大呀？就是一不小心就摔下来了。从哪儿摔下来的？你先坐，王妈。 水来，哎，怎么肿成这样了？到底在哪儿摔下来的？从墙上。什么墙上啊？家里的墙。你回家了？啊？我可啥都没说啊。 那，你是进去了？他们没让我进去。哦，哎呦，轻点儿。那你是见着他们了？他们去庙里上香了，我谁也没见着。对对对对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他们去上香了。我看看你的手。那。 他们去上香了，你这是，谁不让你进去啊？碧玉，碧玉啊，他还敢不让你进去啊？他不让我进是对的，还是我大嫂想的戏。我现在守着丧呢，不能进家，进了家怕冲我爹。对，你这么连夜回去就是不好，还摔了一身伤，太不像话了啊！我不回去看看，我不会安心的呀。 金钏要拿过来啊！在哪儿？我又不知道。怎么这么没用啊？赶紧给小姐敷着，我去拿。哎，大少奶奶，吃早饭了。知道了。二少奶奶，早饭准备好了。哟，大嫂。哟，昨儿夜里没睡好吧？ 瞧这两眼窝子黑的，我没二嫂命好，一觉就能睡到大天亮。我昨天也没睡好，这老听着外头有人在喊，谁呢？听着像雨禾呀。你听错了。会吗？不至于吧？老听着他吵着闹着要进屋，喊了大半夜呢。感情。 二嫂是特别想让他回来是吗？那你亲自去把他请回来呀。我可没这么想。没这么想就别挑事儿。少奶奶，嗯，你还挺有孝心的。嗯，我是太想我爹了。想他就去看他呀。刚才说的你都没听见啊。 我爹他们去庙里上香了，我现在还守着丧呢，不能见爹。哎呀，这庙里啊都是活菩萨，这什么行客活菩萨锁不住他。再说了，你要是怕冲撞他呀，咱不上前远远的望一眼，多少也能解你四亲之苦嘛，不是？对呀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 我可以去庙里，远远的看看我爹。
不过去跟他说话就是了，也不会冲着他老人家。那就这么定了吧。哎，哎呀，不行，这小春要是知道了，肯定不让你去的。他可凶了。嗯，他肯定不会让我去。那就别告诉他，你陪我去就行了。我啊，来了。 来了来了，药来了药来了，就敷这个啊。这什么药啊？这药根本就不管用。怎么不管用啊？咱家不是一直用这个吗？哎呀，疼死了！这怎么办呀？哎呀，小春儿，你赶紧去请大夫来，得让大夫好好给看看。是啊是啊，别去找大夫，我这怕是骨头坏了，快点儿！快点儿！我这就去啊，小姐，你等着，赶紧敷上。快点儿啊！好。 快点备车。